out 怪兽千千万，如果波加如说他排名第二，想必没有怪兽敢排第一，就是他，使希卡利坠入复仇的黑暗。还是他，使希卡利与他同归于尽，为之付出生命。那么今天就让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家伙的实力到底有多强。在与孟比优斯一战之中，这货伸长的尾巴虽然被孟比优斯切割断，但这家伙并没有死。防卫队只好派出米克拉斯迎战。米克拉斯一飞冲天后，只见他呼啸着一个屁股蹲后，就将波加如蹲在屁股下面。波加如一巴掌就将他拍翻出去，一招念力之后就将米克拉斯控制。米克拉斯遭出一番戏弄之后，被波加如双掌击中胸口，飞出去的米克拉斯撞在山崖之上，还未战斗就歇了菜。未来立马赶到，随后孟比优斯拉风现世，经过查看，米克拉斯变为光粒子化，孟比优斯只好亲自对战波加如。与波加如的对战就这样展开，孟比优斯一个野蛮冲撞之后，四两拨千斤将波加如放倒，对着他胸口就是凶猛一脚。波加如猛然将孟比优斯摔在悬崖之上，随后孟比优斯的战斗处在被动之中，被波加如拍得跪倒在地，接连遭受波加如的痛打。此时希卡利从天而降，他就是为寻找波加如而来，因为波加如杀害了他心仪的女人阿柏。希卡利一心只想复仇，看着孟比优斯被打，他无动于衷。等希卡利瞅准时机之后，猛然召唤骑士射线，一招甩出去之后，差点连孟比优斯也一块击中。孟比优斯心有余悸的望向希卡利。就在孟比优斯在与波加如对战之时，希卡利再次召唤光线，他根本不在乎孟比优斯。就在这时，向元龙的警告引起希卡利的注意，但摆脱孟比优斯控制的波加如，一招光弹甩出后，正中希卡利。波加如冲向希卡利，上来就是两爪子。孟比优斯一脚将其踹飞出去，并且迅速的再次和波加如纠缠。只见孟比优斯一招膝盖踢正中其胸口，随后在一个直拳打飞出去的波加如撞在山丘之上。孟比优斯总算扳回一局。孟比优斯趁机召唤孟比姆射线，射线一击便正中波加如，随后波加如便被击爆在孟比优斯面前。身受重伤的希卡利想拼命战旗不成之际也消失不见。然而波加如并没有死去，在孟比优斯击中他的刹那，这货顺利逃脱。波加如的能量极大，如果被希卡利击杀，那么将危及人类的安全。向元龙找到希卡利人间体，希卡利根本不听向元龙的劝说，几个回合就将向元龙打趴在地上。就在此时，双尾怪冒了出来，并且和古敦激烈的扭打在一起。这两个家伙可是一度曾经让杰克陷入苦战的家伙，原来他们正是波加如的人间体召唤而来，目的就是为了吞食他们，使自己更加强大。波加如幻化出本体之后，气势逼人的他迅速的去攻击古敦，他的长尾巴将双尾怪缠绕住，毫无压力地攻击着两怪。古敦被一拳闷翻在地之后，刹那便被波加如的翅膀包裹，然后被吞噬。被吓坏的双尾怪被波加如一个倒栽葱后便被猛然地举了起来，随后也被他的翅膀包裹，双尾怪也这样被完全吞噬。就在波加如以为天下无敌之际，米克拉斯再次被释放出来，他悄悄摸到波加如身后，将其推倒之后，对着他的尾巴就是一通电击。就这样惨遭电击的波加如居然被电得当即扑盖。就在米克拉斯兴奋地以为取胜之时，波加如的尸身突然泛起光芒，于是波加如的第二形态就这样破壳而出，这货正是波加如蒙斯。面对米克拉斯，波加如怀疑电击之痛，随后便被波加如一巴掌拍得翻在地上，随后消失不见。波加如一个闪电攻击就将两名防卫队员击飞出去，千钧一发，孟比优斯从天而降，再次阻挡在波加如的面前。此时的波加如气势凛然，孟比优斯根本不是他的对手。孟比优斯被打得只有连连后退，只见这货全身泛红，看着要爆炸的模样。孟比优斯只有更加小心的应对，不料被波加如一巴掌给拍了出来后，被他的大尾巴突然钳住。孟比优斯挣脱不成之际，遭受他尾巴的拖拽，随后孟比优斯也惨遭他的吞噬。向元龙前来支援，一个炮弹砸中这货的脑袋，趁此时机孟比优斯才挣脱吞噬，从而艰难地逃离出来。在向元龙一番激励之下，孟比优斯信心爆棚，再次冒着闪电攻击与波加如再次展开近身之战。孟比优斯置之死地而后生，钳制这货脖梗之后，很快就将其掐死过去。在孟比优斯猛烈一拳之后，波加如很快便被孟比优斯制服。就在孟比优斯高举波加如准备离开地球之时，一束光线猛然射向波加如，原来是希卡利为复仇再次前来。希卡利一心只
想复仇，根本不管人类的死活。希卡利猛然甩出骑士剑，梦比优斯也召唤出梦比姆光剑，于是两位奥特曼的内斗就此展开。希卡利连中两脚重踢后，一个回手掏就将梦比姆光剑斩断，随后挨了希卡利一脚被踢翻出来。希卡利一心只想斩杀波加茹，就在他挥剑斩杀之时，向元龙猛然一枪击中希卡利，希卡利当即蒙圈，但是向元龙无所畏惧。就在希卡利内心即将平静之时，一束闪电击中希卡利，波加茹再次苏醒过来，希卡利再次遭受他的电击，梦比优斯再次阻止波加茹，几个连环踢后将波加茹给踢得连连后退。波加茹一看大事不妙，只好隐身退去，受伤的希卡利又消失不见。波加茹很快又卷土重来，这次他中了防卫队的计谋，未来驾驶战机将他引诱到一座太平洋的小岛上，这个小岛布满磁场屏障，可以有效的屏障波加茹爆炸，从而产生出的巨大能量。波加茹这才反应过来，但为时已晚，无论他怎么折腾均无法突破磁场屏障。但是人力的火炮攻击想要消灭波加茹似乎也有一定的难度，顷刻他的闪电穿透屏障，居然将火炮一一摧毁。此时梦比优斯希卡利及时赶来，希卡利此时改邪归正，终于放弃了光顾着复仇的信念。但波加茹的力量实在强大，面对希卡利梦比优斯的车轮阵，自己一点也没有处于下风。随后两奥钳制波加茹后与他展开力量的对峙，两奥很快被波加茹一一击垮。此时的梦比优斯飞身一跃，一招梦比姆飞踢正中波加茹的脑门，波加茹这次被踢翻在地。站起的波加茹头部巨人伸出闪电鞭去攻击两奥，梦比优斯回身进行抵挡，希卡利输剑之后一剑将其斩断，梦比优斯也将其解决。随后梦比优斯希卡利对着波加茹就高速飞行起来，这便是孪生气流突刺。受到突刺重创之后，波加茹摔倒在地。趁此时机，两奥同时甩出合击光线，光线正中波加茹后，这货居然还能抵挡一番。此时希卡利加大输出，被顶得连连后退的波加茹最终猛然地倒在大地之上。就在波加茹将要爆炸之际，向元龙开了个逃生洞，告诉两奥赶紧逃出来。可偏偏就在此时，波加茹又活了过来。希卡利见状后召唤出猎手骑士剑，猛然削中波加茹的胸口，加速了波加茹的自爆。希卡利奉劝梦比优斯赶紧逃离。与此同时，波加茹抱着希卡利一个滔天的爆炸之后，梦比优斯抱着希卡利终于逃出了磁场。这下波加茹终于被消灭，但希卡利也因重伤不治，最终死在了梦比优斯的面前。好在奥特之母及时出手，将希卡利的尸体带到光之国后，使用奥特之母奇迹给了希卡利第二次生命。